娱乐消息来看到，日前王力宏在演唱会演唱新歌，充满爱意的歌词被网友解读是为老婆李亮蕾而创作的。今天王力宏出席公开活动，他刻意不多谈，希望外界把焦点放在他的新专辑上。你的爱演唱新歌《你的爱》，充满爱意的歌词透露新婚的甜蜜心情，也让人不禁联想，就是献给爱妻的新作品。我觉得还是偶尔可以在演唱会让大家稍微品尝一下新歌的滋味。是否为爱妻填词作曲，王力宏不愿多谈。先前在微博上频频放闪，近日则放上这段影片。I love you so, and I want to know.What do you think about me? 王家三兄弟联合父亲一起清唱，王力宏称这种演唱方式叫做理发店四重唱。他在微博写下：父亲贝斯，哥哥中低音，弟弟主唱，自己则是高音。王家一家人都热爱音乐。我们全家人都很喜欢唱歌。阿卡贝拉，我们也喜欢阿卡贝拉。对于爱妻刻意不多谈，王力宏近日忙着筹划新专辑，希望外界将焦点多放在他的音乐创作上。新唐人亚太电视胡中汉、张云婷，台湾台北采访报道。